团里的密令是要求我们封锁公路，并不包括已经抵达渡口的敌军。We were building the traffic post. Move the track. It's blocking the way. Leave the road clear. 100 feet long. 如果不打到渡口的敌人，一旦公路被炸断的话，这儿的敌人就会回援，突击部队就会受到两面夹击。Keep moving. Don't touch those barricades. 不管你有多少办法，都得先解决掉坦克。我们手里的家伙，对那玩意来说都是挠痒痒。敌人的兵力是我们的2到3倍，那边有坦克，有装甲车，而我们的手里连一件像样的反坦克武器都没有。其实也不能这么说。什么不能这么说？你还能再变出一个火箭筒来？其实，咱们还有一件反坦克武器的。什么？知道吗？对坦克威胁最大的反坦克武器，就是另外一辆坦克。废话，咱们现在要是有辆坦克，你想怎么打怎么打。问题是咱们现在有吗？没有。我真想揍你！哎，你别忘了，咱们这儿还有个会开坦克的人。你他娘就是个疯子！坦克，1分40秒，一个来回。数多少？我数多少？装甲车快一点，1分010秒。中间有一个时间段，2车相背而行，在这个时间段内，坦克的后面是个盲区。排长，啥叫盲区啊？就是车里面的人看不到车外的人。最多你有45秒的时间，最少也只有20秒。40秒。你不是神仙，不试试，是说不好。有毒，拿命赌，赌输你的病就没了，到时候2排怎么办？说对，所以现在2排由你指挥。我怎么了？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爱冒进了？怎么了？不喜欢？这太不像你了。这就是我。Keep slurred. Look around. 我跟你说，我只要一过去，立刻干掉这个当官的。赵哥，赵哥，他这是去送死！送死！妹妹儿，他命是我的。你们都疯了吗？哎！
炮弹，作战！开炮！开炮！开炮！拉炮栓！拉炮栓！炮栓在哪儿？炮栓不就在你脸上？拉炮栓！你打偏了！会了，我会了，把它顶好，会了。等我指令，我来平，你来开火，听我指挥。装弹完毕，开炮！打压，没住，小段。装弹完毕，开火！没住，你把炮口给我往上调一下。在哪儿？装弹的口，右边那个红色撞墩儿。现在是上还是下？上！第一圈，再来一圈。第二圈。开火！中了，中了吧？中了！继续装填。没弹了。装填！陈前锋，你找死啊！赶紧回来！是不是找死啊？40下面找一下，肯定有炮弹。找到了，找到的那是钱啊！炮口往上转2圈，开炮！中了，好，再来一发！
这么清楚呢？赵贺，这东西怎么弄啊？你教我。辽阔征程，红旗招展，迎风，青春似火，热血歌声，纵横沙场的旋律，那是凯旋的冲锋。为信念打拼搏的他，为拯救大道，为和平而战，一往无前，忠心直达。生理盐水400毫升，静脉滴注。做手术时再详细一些。大夫，太晚了，不能太快转，小心点。大夫，邱大夫，大夫，等等，这个，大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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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同志，冷静一下，这是致命伤，已经救不回来了。救不回来了，这么心酸，再说一句，根本救不回来。快走，救不回来了！你再说一遍，信不信毙了你？根本救不回来了。放下枪，放下！你救都没救，你怎么知道救不了？这不是科学，是见死不救。同志，你不要乱说话。要是能救，我们肯定会救。但问题是现在已经……再耽误几分钟，就算医生来了也救不活了。是你杀了他。讲点道理好不好？坂本医生来了。医生，ここは病院的，这里是医院内，不是战场。彼の血液型は？他什么学校？伤口了，马上就好了。行。小心啊！上课。好。这怎么适合日本大夫？坂田医生是反战同盟里最好的外科专家。他还有多长时間？まだどの時間がかかりますか？今のこの事故ならばおそらくもって1週間。如果在这里的话，他能坚持1个星期，那就是个奇迹。それも奇跡だ。彼は脳内出血を起こしている。他现在颅内有出血，脑组织和神经组织受损，但是受损的程度不こ同。の決意と私の腕はここが限界だ。在这里没有设备，我也没有这方面的经验。できれば他の病院に移して如果ほしい可以的话，最好让他转院。那到底能救还是不能救啊？你是医生，不能推卸责任。今の彼に必要なのは现在他最需要的是良い設備と良い環境更と好的设备、良い治療更好的医疗条件、更好的护理，以及良い医者だ。更好的医生。哎，不是，医生，你不就是好的医生？不是，别说，快点儿！至尊后天能生只能5分钟，1秒都不到。现在车辆损失严重，空气压力太大了。快！小心，慢点，先生。完蛋吧，男人！你瞅瞅人家宝父多会做人啊！你再瞅瞅你，
烂泥扶不上墙吗？这不是？来，上车，快点！快开车！也该轮到我了，是吧？来，我给你举着。熄灯。离天亮还早着呢，你歇会儿吧。没事儿，你其实不用跟来。这个时候，你应该跟三排在一起。他把我当战友。快，慢点，上。小心点。是啊，来，快，接下慢点。注意体温，每2个小时测量一次体温和血压。这车到哪儿？安东，然后转车去国内荆州。二排长还能回来吗？能活下来的几率都很小，就算死不了，一辈子睡在床上，吃喝拉撒都在床上，叫不醒。二虎，二虎，二虎，我要跟排长回去。后方有人照顾排长，用不着你。鲁班长，二排长真的要出摊子了。摊子也算是幸运，医生说了，最大的可能是命保住了。植物人。植物人？啥意思啊？植物就和树和草一样，活着动不了也出不了声，就这么睡一辈子。那得通知他家里。他老家在成都，现在这么乱，后方政治部未必能联系上。能睡是福气。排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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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想什么呢？啊，想老娘。你老家哪里的？塘沽，海边。我们那边啊，下海的多。我爹活着的时候，家里面有条船，后来他没了，我老娘就给别人补网子。我参军的时候，他哭得不行，就怕我没了，剩下他一个。后来没托人送信回去啊？送过2次。黄堡战役之后，我当了排长，穿着军装，拍了张照片，突然一起送回去。
在河南整训又送过一次，让他不要担心。我跟他说，仗快打完了，等打完仗，我就复员，回去陪他。仗打完了，你准备回去干什么？我想把我爹留下那条破船修修，给娘娘上几炷香，车还整神儿。娘娘？我们那边的人都供娘娘。天津老城里有个娘娘宫，每年的香火旺得不得了，都是我们这些个海户给供奉的。那海上呀，风大浪大，有的时候风平浪静的，转眼就狂风暴雨，那浪比城墙还高，真的是龙王爷打个喷嚏，我们就得歇半个月。那应该供龙王爷啊，怎么供娘娘？龙王爷是搞事儿的，娘娘是平事儿的。龙王爷吃人，娘娘救人，当然供娘娘。你说的娘娘，是不是南方说的妈祖啊？娘娘就是娘娘。天快亮了，也不知道前面怎么样了。北岸扫清了，估计应该快渡江了。赵和重伤，你又不在，3个排长缺编2个，才这么2天时间，连长和指导员应该会等你回去。天放是老兵，老革命，指挥部队没问题。他不如你。谁说的？2排长说的可不算啊，那连里谁都知道他跟天放那点事儿。我要是天放，我一样跟他不共戴天。不是赵和说的。等过了江，估计团政治部就要找你谈话了，提前恭喜了。严密，小心坦克！把2颗上来！班长，掩护班长！好。
想起点什么了吗？你别着急，你能恢复成这样，已经是个奇迹了。我什么都想不起来了。这很正常。脑组织和神经系统的再生是科学问题，但是认知能力和语言能力的恢复，却属于概率问题。赵哥同志，早上8点到晚上8点呢，你可以自由活动，但是大夫来查房，你得在。有什么问题呢，你去跟护士去说。医院呢会给咱们留守站打电话。如果把你的脑袋比喻成一个图书馆，所有信息以一本一本书的形式存放在不同的区域，而认知能力就是索引和目录，所有的东西都在。但是你必须重建索引和目录。要多久啊？这是你3个月的津贴，一共18万，你点点。如果呢，你能找到一个点，就能抻出一条线，拉出一个平面，然后构建一个立方体。多久？只要你能记得1+1等于2，那么你学开微分方程只需要1秒钟。只要你学过。这是你的军装，要是憋坏了呢，你就出去转转，反正离这个市区也近，想吃什么买什么东西的也方便。人民剧院啊，周末会有演出，到时候拿着咱们的军官证就能直接入场。这边房长有，哎，有了，哎，这儿好，但是你要想起1+1等于2，也许需要1天，也可能需要1个月，甚至可能永远也记不起来。走，来，看一看啊，看一看。就是这儿。有好再来啊！去吧，晚上6点半还在这儿接你。你写这里也可以。来，下一组。在那边。没有什么问题。啊？哟，这位军人同志，您好，我可以看一下您的证件吗？来，班长同志，请随我来。来，这个来点吧。来，这边。来，让一下啊！来，给您包好。哎，劳驾，谢谢啊。我来吧。哎，各位顾客同志，请大家发扬一下你们的风格，让一下咱们这位志愿军同志先买，好不好？我不买。哎，这边请。来，1张20，颜色亮一点。哎，好。按照咱们的规定啊，前线归来的志愿军战士，凭证的话都有1张20的花布。多少钱？当然是免费的呀。哎，快点啊！给。按照规定啊，您还有1斤白糖，2斤水果，2斤干果，然后还有3斤鸡蛋，1条鱼，1斤红肠。另外啊，您还有1双瑞福祥的厚底布鞋。谢谢。这些啊都是免费给您的。这买的有点少吧？太多了。实不相瞒，我要不是实在赔不起的话，这矿石收音机我都想免费送您1台。是啊。要是您想买的话，对，我就收您一个成本价。谢谢啊。
你好，这位同志，请问您的随身物品需要寄存一下吗？啊？您给我吧。您放心，东西放在我们这儿啊，一件都不会少的。第5卷在，这个，你好，同志，请问您想看点什么书吗？新书。毛泽东选集，1944年。在朝鲜的每一天，我都被一些东西感动着。我的思想感情的潮水在放纵奔流着。我想把一切东西都告诉给我祖国的朋友们，但我最急于告诉你们的是我思想感情的一段重要经历。这就是我越来越深刻地感觉到，谁是我们最可爱的人。朋友们，用不着多举例，你们已经可以了解我们的战士是怎样一种人。这种人有一种什么品质？他们的灵魂多么的美丽和宽广。他们是历史上、世界上第一流的战士，第一流的人。他们是世界上一切伟大人民的优秀之花，是我们值得骄傲。我们以我们的祖国有这样的英雄而骄傲，我们以生在这个英雄的国度而自豪。亲爱的朋友们，当你坐上早晨第一列电车驰向工厂的时候，当你扛上犁耙走向田野的时候，当你喝完一杯豆浆提着书包走向学校的时候，当你坐在办公桌前开始这一天工作的时候，当你往孩子口里塞苹果的时候，当你和爱人一起散步的时候，朋友，你是否意识到你是在幸福之中呢？你也许很惊讶地说，这是很平常的呀。可是从朝鲜归来的人会知道你正生活在幸福中，请你意识到这是那种幸福吧，因为只有你意识到这一点，你才能更深刻了解我们的战士在朝鲜奋不顾身的原因。朋友，你是这么爱我们的祖国，爱我们伟大领袖毛主席，你一定会深深地爱我们的战士。他们确实是我们最可爱的人。志愿军同志，同志，您能给我签个名吗？签什么呀？什么都行。谢谢。
你写信吗？伍修权大使在联合国大会上指出，朝鲜的内战在任何意义上都不可以成为美国武装侵略台湾的理由或借口。所有这一切美国清朝武装力量直接侵略我国的行为，都是向中国人民公然无稽的挑衅。中国人民绝对不能容忍，中国人民从不也永不害怕反抗侵略战争。恢复的不错，有想起什么来吗？有些人，有些事儿，一直在我这里面晃来晃去。恕我直言，以你现在的身体状况，你恐怕已经不适合继续参加战斗了。你头部的碎片已经取出来了，但是子弹贯穿形成的空腔却是难以修补的。况且，从理论上讲呢，那些细小的颗粒是很难通过手术根除的。人的大脑不同于循环系统，那些杂质不可能通过新陈代谢自动排出。也就是说，你这一辈子都要带着他们过活了。那我还能活多久啊？这我不知道。人的大脑是一个复杂的系统。从医学上来说呢，哪怕是切除1/5，你仍然可以活着。况且实际上，你往这个系统里面扔一颗黄豆，也可能把它卡住。到目前为止，我要跟你说的是，你的外伤已经痊愈，但是呢，后遗症、并发症随时可能发生。以后你可能会没灾没病、平平安安的活100年。但是也可能在明天早上死于脑溢血。但是最大的可能就是你脑中的残留物会在某种程度上引起思维障碍。其实啊，在某种意义上来说，现在的你并不是个完整的你。那我还能回去吗？回哪里啊？郑姐，跟我来吧。给这位排长同志让个位置，他是上尉归队。0200留守处，来吃饭。来吃饭。白面的白，老师的师，模范的范，白师范。走吧。我眼下在军分区警卫营剿匪，川西土匪可不比川北少。我也是排长。部队开拔的时候，我还在医院。后来追到泊头，紧赶慢赶，还是没赶上。哎，你是从前线下来的，仗打完了吗？不记得了。啊？好家伙！你真命大呀！你这是怎么回事啊？嗨，手榴弹炸的。
当时首长就在车上，我们军的老政委，行署主任。手榴弹扔下来的时候还冒着烟呢，我抓起来就往外扔，空中就爆了。那大夫说，送到医院的时候，都说救不活了，瞎扯。哎，除了少一零件，哪儿都好着呢。你命也挺硬啊。哎，还是想上前线。部队走了，把你落下了，搁谁心里都不是滋味。心里不安生啊。可不嘛，睡觉都睡不踏实。哎，对了，你刚才说你是哪个部队来着？这个姓马的啥来头啊？马修是名字，美国人的名字搁在姓的前头，他的姓叫李奇微。啊，都一个样。不，这姓李的是啥来头啊？情报上说，他是美军陆军的参谋长，2次世界大战时期，也就是咱们抗战的时候，他是82空降师的师长。通报上说，这个姓李的收缩战线，加强补给，同时又拉长了咱的战线，让咱这后勤补给跟不上来。没见着那什么麦克阿瑟的比他有多强？也不能这么说。咱是10月底过的江，40多天咱就收复了平壤，70多天咱就攻克了汉城。然后呢？啊，3来月，咱就沿着这汉江来回拉锯，不痛快，不明白。这个姓李的，就是跟这个老麦头不一样。李奇微和麦克阿瑟不一样，他是伞兵出身，考虑问题的时候更注重战斗相关的细节，气候、地形、兵力、火力、对手的特征、敌情、我情这些个因素。麦克阿瑟将军是从战略层面上来考量，而李奇微是从战术层面上来考量。打个比方说，麦克阿瑟这个总司令，他是以师和团为小单位进行战役部署，而李奇微呢，是以营和连为小单位进行战役部署。都直接指挥到营和连了？不是指挥，而是指在做部署的时候具体的考量。也就是说，对于底下的部队所遇到的具体困难和具体问题，麦克阿瑟顶多考虑到师长和团长一级，而李奇微能考虑到营长和连长一级。那为啥？因为他是伞兵啊。伞兵？这伞兵又咋了？一个师的兵力就这么从天上这么飞下来，很有可能会分散在几十公里甚至上百公里的范围内。也就是说，在这样的作战条件下，如果你是师长，从飞机上跳到地面上以后，你指挥的很可能不是一个师，不是一个团，甚至不是一个营，而是一个连，甚至一个排。啥玩意儿？一个排？那他这师长还咋当啊？没办法，事实上，能有一个排就不错了。在空降作战当中，就算一个师长身边连一个兵都没有，身上一把枪都没有，都是很正常的。因为一架 C-47运输机最大的运载兵力，也就是一个排，而且这一个排跳伞的时候，还未必都能跳到同一个地方。作为指挥员，也只能因漏就捡，能收拢多少兵力，就使用多少兵力来作战。有收拢一个排就用一个排，有一个班就用一个班。所以说，一个步兵师的师长可能早就忘记了如何当好一个连长，但一个伞兵师的师长，无论在任何时候都必须是一个合格的步兵连长。呀，
大家边吃边听我跟大家说一说啊。咱们军原先的任务是一线防御啊，按照志司原先的计划，应该是5月上旬组织新的战役。但是啊，现在情况变了。联合作战司令部认为呢，美军很有可能在我军的侧翼发起2栖登陆，我军就会面临双线作战。为了避免我军的双线作战，这次决定把5月上旬的战役计划提前到4月下旬。而我军呢，现在面临的正好是敌人的2道封锁线：第一，汶山、连川、芝罘里、华川、杨口，还有圆通里以及甘城一线，以38线作为他们的防御。第2条呢，是以春川、议政府作为一线，是他们的第2道防线。总共的兵力呢有5个军、14个师、3个旅。这次认为啊，他们的主力设置应该是在连川到华川一线。那么剩下的就是美军的第1骑兵师，还有空降兵187团以及伪军的第2师、第8师，他们作为预备队，春川、水源、大田、光州一带。以上呢就是敌情通报。说完了他们，就该说说我们了。别追了！哎，别追了，小心！你饿了吧？你饿了吗？来，吃点东西吧。啊，没事，慢点儿，别着急，慢慢吃啊。巴里瓦，隐蔽，快动起来！快点，快点！隐蔽，隐蔽！巴里，巴里！快下车！坐不下干啥呀？隐蔽，隐蔽！往路2边撒开！闪开！快闪开！隐蔽！巴里卡着！巴里，巴里！听说了没？人家把92部都装上船了，叫陆军海战队。木头，你啥时候？哎，我怀不是炮兵打得远，我没看着。别这样，这样多没意思。我吃。这玩意儿咋说的？观其不语真君子。人指导员还说的，见死不救是小人，我这属于说是救你。你是救我呀？你救不救你？你这等于说是天放是马，不定能咋，是不是大力？喂，团长，就算不说你也赢不了木头，是吧，大坤子？闭嘴吧，麻辣翠儿！谁别说话啊？整不过你呢？看好了，你是骑兵，我是炮兵。你那个炮，你敢想？周天宇，你看没看那个炮？啥？哎你又赖我，你这不就好了吗？连长来了。哎呀，天放，这让人给你打的呀！来局，就你啊！哎，人呢？进来。这不是？来介绍一下啊，1排长陈天放，1班长周念宇，3班长孙坤生，这是神枪手穆远，你叫木子就行。机枪班班长马大力，你叫马烈就行。
这是赵和，咱连部刚来通信员，啊。指导员呢？指导员出去了，连长。走了走了。戏班子唱的真不错啊，哪儿请的？陈金花，干啥呢？我就是教育教育你，告诉他这不叫戏班子，这叫文工团，记住了吗？问你话呢。哎，长点记性。咱们队伍不分3、6、9等，人家给你唱戏不是唱堂会呢，台上的人也是咱们的兵。把陈天放，关禁闭。走吧。哟，醒了，一下子就晕过去了啊，拉都拉不动，也没个医疗队啥的，只能拉着你接着往前走。待会儿到了兵站，下车之后找个烧烟车回去。为什么呀？还为啥？就你这样的能打仗吗？那大炮一响，你咣当就倒这陷晕了，哪个连队能要你？切！以后不会了。啥玩意儿？不会了？你咋知道没下回？我都想起来了。咋的，天放？还寻思呢？这都多长时间了？我没寻思，我就是不甘心。哎呀，人指导员不都说了吗？那人就算没死，多半也是废了，这辈子能不能醒都不一定。那小雨干事说那叫啥来着？稻草人儿，植物人，那不都一样吗？再说都植物了，你还老念叨它干啥呀？而且，那植不植物还不一定呢。没准这人呢，早都没了，坟头上都长植物了。他最好别死。啥意思啊？他要是死了，他就是烈士了。
他是烈士，你甘心啊？哎，烈士就烈士呗，那有啥不甘心的？大罐子是烈士，刘耀、小欢子、板凳是烈士，他也是烈士，凭啥呀？美的。那人家要是真死了，得算是烈士。赶明儿你没了，我没了，咱都是烈士。刻碑的时候把名字刻在一起，啊，我都没了，天天让他在旁边膈应着我，凭啥呀？哎，天宝，要不咱俩单刻个碑吧？你比他还招人膈应。1排，田芳，2排3弯，都不用操心。你现在最麻烦的就是这个3排。报告早就打上去了，我估摸着还里也难。从入朝到现在就一直打仗，兵员还好说，后方的新兵补上来就行。最麻烦的是干部，尤其是班排一级的。你就说2排，都换了3排长了，财神没了，昭和废了。你说3湾又是个女，你说要不是我实在没辙，我选谁我能把她弄上啊？唐大成，你能不能不戳我心窝子啊？戳的。真的是你，排长回来了！排长回来了！排长哎，是啊，哪儿呢？排长回来了！是排长！排长，排长，排长，排长回来了！排长，排长回来了！排长回来了！排长，排长你回来了！排长回来了！排长回来了！是排长！排长好！排长，排长好！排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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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排长回来了。我就知道你死不了。他们都在，我把2排还给你。哎，那可不行，排长是排长，代理排长也是排长，一个都不能少，对不对？就是一个都不能少，不能少。咱们有俩排长，过去啊！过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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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啊，2个排长啊！谁像咱们2排一样有2个排长？真是，谁敢欺负咱们呀？啊！哎，怎么没看见3排长？厉害，排长就是厉害啊！不一样。埋哪儿了？当时汉城还没拿下来，部队都在作战，交给后勤的同志运回去了。应该是葬在平壤的陵园里了吧？过来的时候应该去看看他。
你有这心，保服在九泉之下，能瞑目了。他是我见过最优秀的军官，各方面都是。背呀，团里任命都下来了，我算是明白了，咱连呢就不该有副连长。正好，你回来了，我跟连长正犯难呢。我去3排。3万跟2排磨合的不错，我已经几个月没跟他们在一起作战了。我错过了几个月的圣河寺，从过江开始，3万就一直跟他们在一起，从未分开。对他们而言，3万是最好的选择。现在最大的问题是，我不知道我还有多少时间。咋说？我这里跟以前不太一样了，不管是思维还是反应，我都不太能够确定。其实大夫并不赞成我回来，但我想回来。有些事情我好像明白了一点儿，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明白，但有一点能确定，我很明确的知道我为什么要回来。那你告诉我，在你还活着的这段日子里，想跟谁在一起？2排还是3排？3排需要一个不会随时随地出状况的排长，我可能当不了排长。但我想，我想知道，如何才能真正的成为你们的一员。梅子以前是跳民族舞的，这种节奏快的，她总是跳不好。这是私下下了苦功夫了。这男孩叫冯月朗，是她男朋友。虽然关系没有公开，但其实大家心里都有数。部队里在这方面管得严，228团他们的条件都不够，但他们商量好了，等全国解放了，就退伍结婚。要说你们那个什么团啊，还管咱女关系啊？当然要管，这是部队。对，跳真好，这啥曲子？啊，注意点。triệu远，真好，虽然我看不懂，长得也腿太这高。让我干呀？哎，我一起看吧。这儿，我知道。跳得好，干啥？这个是叶菲菲，是保姆员，外号各位战小黄友，鹂。下面请欣赏豫剧《老征东》。
他怎么在这儿？谁啊？就那个人。谁啊？哎，我说你们文工团里头是不是有个叫白吃饭的？我们文工团没有白吃饭的。吹小号的叫陆立新，上海人，电影厂出来的，平时就喜欢搞怪，跟洋人打过交道，会说英语。我想起来了，《大兵日记》。他的这些玩意儿，我从来都没有听懂过，你能听明白啊？我说你之前没看过电影吧？我又不该问。从不会说话的时候就进部队了，上哪儿看电影去？谁跟你说我没看过电影？列宁在10月，列宁在1918，战舰波江金号，恰巴耶夫，这些电影我都看过。当年在杨家岭放电影的时候，我从来坐的都是第1排。算我错了。什么叫算？你就是错了。怎么着？美式装备的战车连，看不起我们土八路啊？不敢啊，这个真不敢。不过你说的那部电影，我确实没有看过。卓别林的经典之作，讲一战的。卓别林，美国人，是个演员，也是个导演。难怪老陈到现在还管你叫反动派。你脑子是不是坏掉了啊？出什么幺蛾子？他自己看不懂。闭嘴！大苗，雨队，这当了队长，脾气见长啊。大雨，你先出去，一会儿找你算账。快走！你怎么来了呀？你不是应该在老部队吗？你那个大班子新指导员呢？老白呀，他是老兵，不怎么懂业务，平时少在后台转，现在估计在食堂那边检查呢。都是队长惯的，全队就他搞特殊化，崇洋媚外，一开会就吹霓虹，什么美国电影、美国音乐，美国人什么都好。他们生在美国，还真是天大的委屈。要我说，抗战那会儿，他就是个汉奸。行了行了，等队长和他谈完，我带你们俩到政治部把这事说清楚。扶不上墙的烂泥，这事用不着你操心，你把你自己的事办好就行。队长才不会批评他呢，平常就拿他当个宝，捧在手里怕碰着，含在嘴里怕化了。人家都说，队长这是看上他。说啥玩意儿呢？来吃饭，老白，谁在这瞎咧咧？老赵啊！哎呦，你怎么来了？哎呀，也不告诉我一声，真是的。那啥，你那个事儿，我这两天抓紧处理，你先回去吧。来，赶紧，你先坐着。你这不错啊。那是，好家伙！哎，老白人不错，侦察连长出身，剿匪的时候负了伤，这不没能赶上部队入朝。前些日子啊，刚从国内过来，结果部队没了编制，只能到文工团来当教导员了，算是官升一级吧。但是人家还不愿意。哎呀，也是，人家是上阵杀敌的老战士。到文工团来当教导员管后勤，是委屈了点啊。我们3排长伤愈归队，他俩是一趟车，2个人啊聊了一路。是你们那个战斗英雄吧？早听说了。他还跟你们念叨这个？我耳朵都快听出茧子了。他天天拿你们那个战斗英雄来挤兑小鹿，说，人家也会鸟语，人家也看过美国电影，人家还和美国兵一起打过仗。哦，还会开坦克、
还会用火箭筒，18般武艺样样精通。那小鹿这下郁闷了吧？他你还不知道，就喜欢搞怪，写个申请书，把老白啊气了个半死。哎，哇，热乎着呢。那可不，广告啊，不够再来。我跟你说，我们这个文工团有一小子，那是要本事没本事，要能耐没能耐，还弄了一身那小资产阶级的习气，写这个入党申请书。他非给我整出个洋文来，说什么共产党宣言最早就是拿洋文写的，这样才准确。那他咋不整个大胡子贴脸上说自己是马克思呢？那不更准确？是不是？准确你家贵啊，准确。第二去了，出大洋相了，我告诉你，程主任拿给各营区展览，我这老脸完了。你真交上去了？咱哪懂这个呀？啊，咱是战斗人员，军事主管。你说这事儿，那连里都是归指导员管。你现在让我管这个，那不是逼着猎狗抓耗子吗？哎，我问你个事儿啊，258团什么意思啊？啊？老赵啊？笑什么呀？看上了哪个姑娘了？你什么意思啊？你和老邱怎么样了？能怎么样？他那个样，我又这个样，还能怎么样？你和我还不说实话，到底怎么样了？他是他，我是我，我的报告上头批了，他的处分也定了，从团长变成连长，好在还是作战部队。你们家老头子同意了？八爹和他见过了，有什么疙瘩也都解开了。说真的，我不恨他。你说你们两个人这弄的什么事儿啊？鸡飞蛋打，现在就算你们两个想复合，都没有那个条件。他从团长降到连长，你呢从营职降到排职，这叫什么事儿？挺好，还挺好，你心可真大。我觉得真挺好。你也知道我的脾气，他团长那顶帽子根本就压不住我，动起手来也打不过我。战场上是英雄，回家就变狗熊。男人嘛，谁受得了这个？那然后呢？然后，你跟我装傻是不是啊？你属兔，到今年8月份虚岁25，你这后半辈子就打算一个人了？一个人挺好。女人好不好，从少看到老。你今年25，到了65，你还能觉得一个人好？炮一响，枪一响，那些个不中意的，那些个不开心的，就都不在意了。这仗还能打一辈子呀？眼看着仗就要打完了，你说都从38线推到37线，美国鬼子都快被赶下海了。我觉得也就是这2、3个月的事儿。2、3个月？就现在这个状况，2、3个月拿不下来。咱总打仗的都知道，按照现在这个情形，那是憋着鬼呢。咱们现在占的地儿，都是美军主动退出来的，美军较真儿的地儿，咱们打的都不算利索。打仗就怕这个，按照人家的鼓点迈步子，所以我们要打乱他们的鼓点。我们师的正对面，就是你说的那什么陆战一师，啃了3天了，没啃下来。不丢人，之前内战，连一个军都没啃动。你知道吗？陆战一师在美国序列里的外号是什么？什么呀？4等。按照你们的话说，什么叫我们的话呀？你哪边的呀你？应该是咱们的话，你这怎么说话呢你？对，我说秃了嘴了，你看我这觉悟啊！啊，我跟你说一正事儿。你说，
小陆。对啊，就是他。让陆立新到3排体验生活，这就是你那个白吃饭给你出的。哎，白吃饭。好，老白亲自跟你交代，让小陆到3排体验生活。怎么了？有什么不妥啊？他只会吹小号，连38大盖和莫辛纳甘都分不清楚。你们3排缺少爷。程主任真这么说的？对，这老袁就在外面，不信你问他。我就说嘛，领导上这么明察秋毫，还能让小人得了志。梅子，干嘛呀？我说错了吗？行了行了，都少说几句。都是同志，弄得跟阶级敌人似的，至于的吗？领导有领导的考虑，都别瞎猜了啊。咱们接着聊，聊插曲是吧？局面这么危险吗？你没打过仗，我这鼻子从昨天下午就开始堵。之前在连队的时候，每逢打大仗之前都这样。那咱们什么时候撤离啊？随时。跟着师部走。4周后应该跟野战医院一起走，但是应该由作战部队先部署好了，否则路上不安全。刚才说那个电影插曲，就是美国电影里面的插曲，很多都是来自乡间的那个离曲，包括军歌也是，就跟咱们村子里那些小调都是一样的。那个歌词里不过都有些脏话，翻译成中文特别难听。刘立新，出来！啥脏话呀？啊，说说，让大伙儿都听听。这是前线，不是什么剧团、电影院。我不管之前多少人拿你当大宝贝供着，在这儿，你首先得是个兵，否则就给老子滚蛋！教导员，小陆他……别想。立正！看看你这样子，从头到脚哪儿像个当兵的？部队不是你嘻嘻哈哈的地方，部队是什么呀？部队是个炉子。你这浑身上下100多斤，甭管什么废铜烂铁，进去滚一圈再出来，那就得是块钢。这道理你都不明白，你还当什么兵啊？不把你这身小布尔乔亚的皮给扒了，你就永远是他烂泥，谁抓在手里都嫌脏。教导员，你的批评我接受，但人身攻击就不对了。啥玩意儿？人身攻击？你以为老子愿意在这儿跟你废话呀？我告诉你，部队都已经跟你联系好了，天一亮，卷铺盖卷给我滚蛋！到连队里边去给我好好见识见识，啥叫当兵，啥叫打仗。在战壕里摸爬滚打，能活过2天，你再跟我说啥叫人身攻击？否则别说你是文工团的兵，咱们队伍丢不起这个人。老白，到战场上，让子弹好好教育教育你，啥叫革命队伍的作风。3排长是老兵，知识分子，懂英语，会开坦克。你跟着他，能学到真本事。我服从组织安排，没意见。我不怕你不服从组织安排，我怕的是你拖后腿，我怕你去给文工团丢人，你知道吗？没关系，有我在。大宇，你不是不知道他是块什么材料，
我是真怕他去给你们丢人呀。小陆，看着我。到了3排，服从3排长的命令，听从3排长的指挥。他让你上刀山，你就上刀山；他让你下火海，你就跟着他下火海。别害怕，也别犹豫。你立了功，是3排的功臣；你牺牲了，是3排的烈士。你当了逃兵，我亲手毙了你。谢了啊，老钱。哎，李兄弟啊，有多余的子弹没有啊？这有1宿的夜路要开呢，跑不住啊。哎，行。哎，都给我了，这不好意思，要不你再拿回去2个？快走吧，开慢点，你回程拉的是重伤员啊，经不起电的。行了，走吧，啊，放心，这条路啊，没人比我熟。连长，命令下来了吗？水浩，紧急集合。报手！1、2、3、4、5、6、7、连长同志，1排应到34人，实到34人，列队完毕。报告连长，2排应到35人，实到33人，列队完毕，请您指示。报告连长，3排应到34人，实到34人，列队完毕，请您指示。报告连长，机炮排应到29人，实到29人，列队完毕，请您指示。全体动用，立正，不进。1、全连行装，除了武器弹药干粮之外，其余的一律留在营地。2、行军期间严格执行纪律，令行禁止，拉屎撒尿要报告，不许擅自离队，不许交头接耳，没有命令不许开枪，不许暴露目标。各党小组和战斗小组要负起责任来，听见了没有？听见了。小鹿怎么还没有回来啊？教导员不带他们弄车去了吗？就算小鹿靠不住，教导员肯定靠得住。没时间了，不等了。教导员还没回来呢，没有车我们怎么走？用腿走，出发。沿着公路走，速度会快很多，但是目标太大，白天敌人的飞机太猖狂，走山路又太慢，会被敌人的轮子追上。快了慢了都不合适，越是撤离迅速，越要计划周密。老美的机械化动作很快，这时候可能已经在行动了。我带1排沿着侧翼搜索侦查。不用那么麻烦，接到命令的都是1线部队，和敌人一直没有脱离接触。这么大规模的撤离，先走的一定是司政后警官，还有非战斗人员。这些人走不快，这10有8、9是要坐车的。也就是说，我们只要沿着公路的方向撤离，就不会离开主力的撤离路线太远。姚润莲，你干什么呢？你听，没时间了，赶快走。哎，你听。我们在天亮之前必须要到达马平里一带，绕过鹰峰山之后，我们就进山，沿着山区走。白天敌人的飞机太猖狂，走不快。天黑之后，我们再回到公路上。这是猜测，需要确认。立刻行动，我负全责。快！来，快帮我一下，省长，快点，来，手给我。
人都上齐了吧？还有121个在划船。走。得，往这儿。 好些了吗？赵大元怎么了？一个人在那里吃辣椒？他在和自己较劲。大家这不是都安全撤出来了吗？呵吗？他们连在华船那边打阻击，撤不下来了。他不想走，想留下，想和他们一起把血洒在这里。三姑娘，时间差不多了。昨天太累了。 很舒服。走吧，正队出发。 他们下岗了，公路上有宪兵，记醒点，安哨，还有铁壳子，弦都绷着呢，估计不干一家伙咱过不去。美军还是南军？美军。
铁盒咋不动呢？美军专列被炸，应该是没油了。公路巡查很紧，火力搭配很密集，白天肯定是过不去了。要想穿越公路，只能等晚上了。美军的速度很快，后续部队正在昼夜跟进。昨天碰见的只是一个特遣队，现在在这个区域活动的，很有可能是整个第24步兵师。明天南军也会跟上来，他们有足够的兵力，把这里像篦子一样搜一个遍，连老鼠都逃不掉。要等到晚上，我们得在这儿整整待1个下午，太危险了。越靠近交通线越危险，越靠近难走的山区越安全。只要穿越这条公路，我们就离江边不到60里地，1个晚上就都能查。我们在美国人的鼻子底下，很容易被闻见味儿。现在，我们需要找一个相对安全的地方到落脚点。等到天黑，再返回来。往东南方向走10几里路，有一个老地方可以再用一下。那个地方敌人也知道，知道不代表进得去。4个轮子在那儿不灵光，得靠2条腿走过去。村子里有人，连长，我带些人下去看一下情况。100负责警戒，让200去。3万洞朝监狱，执行命令。去。是。解除警戒。是。사지 마요. 사지 마요. 없어요. 걱정 마세요, 어머니. 집에 아무도 없어요. 난민 갔어요. 아들도 갔어요. 他说啥呢？他说他家里没有男人了，他男人走了，去军队了，他儿子也走了，也去军队了。村子里已经没有男人了。 갔어요. 괜찮아요. 일어나세요, 어머니. 저희는 아무도 데려가지 않을 거예요. 걱정 마세요.
없어요. 원래 상과 김씨는 들릴 수 있어요. 그러나 거기는 없어요. 장영한 사람이 없어요. 걱정 마세요.哎，这样太危险了，他们见过我们。如果美军搜索这个区域，他们会暴露我们的行踪。好好干你的活，用心点。真笨！你用力的时候，胳膊要放松。劈柴劈柴是劈成块儿，不是砸成沫子。差不多得了，我是战车兵，又没学过砍柴。说的挺简单的，来，你来。你呀，就是思想改造不彻底。放着，我来。来，给我挑块大的。挑块大的是吧？我给你挑块大的。起开！同志们，加把劲啊！高处一共布置了4个暗哨，算上木头一共5个。但咱半夜就撤了，用不着这么密实吧？密实点好。走的夜路多，越来越怕鬼。老美脑子活，打起仗来可比鬼子机灵多了，稍微有个空就能钻过来。人家火力又猛，枪一响，炮弹就能飞过来。咱也不差。现在不像过江那会儿，大家都蒙着，打糊涂仗。那个时候咱还能占点便宜。现在可不能指望着老美再犯轻敌的老毛病了。咱就干吧，当面锣对面鼓，就不信干不过他们。干什么干啊？你们俩听好了啊，这些暗哨是全连的眼睛，是最后一道保险索，千万不能马虎，听见没有？咱一排都是老兵，你放心。还剩多少铁丝网？命令，把村子周围给我围一圈，多设点半雷。去吧。是。抗大还教这个？陕北高原上面没有煤，也没有汽油，家家烧火做饭都得靠柴火。这些活计只要不行军作战，人人都得会做，不光我会，八爹也会。原先听说你们官兵一致，我还以为只是穿衣服一样的。不稀奇，八爹不光会劈柴，种地也是一把好手。伺候庄稼、种瓜、种菜，拿起来就干，干得比谁都好。边区有一年搞种菜比赛，他还拿过第2名呢。第2名，第1名谁啊？周总司令。谁？同志们，加把劲啊！哎。谁呀你？哎呦，咋的了？网子呢？扔了。你再给我说一遍。不是那玩意儿死着，不是铁峰，人老美用撤了，咱们扛着翻山越岭又不方便，我扔了。谁让你扔的？谁让你扔的？连长让扔的。出发的时候，连长说多清楚啊，人说轻装上阵，轻装上阵，粮食都只带几天的份儿。不是，我带铁蒺藜干啥呀？咋的了？你急的呢？你咋不把那宝贝罐头给我轻装了呢？别老拿我罐头开玩笑。多大点事儿啊？是不是连长又要了？
这事你先别慌啊。不是，咱们排不是没带吗？人3排带了，啊。滚！还。哎，小心点别扎着。死沉死沉的。来，不。排长，这一排长纯粹欺负人啊！他凭什么给咱下命令？他也是排长，你也是排长，他一句话，咱们就颠颠的，上赶着又出东西又出力，连个客气话都没有。你瞅臭鲶鱼那个臭德行，要不是他们一般把东西扔了，哪有今天这出？弄得他反倒像是立了头等功似的。东西都搬来了？没呢，还有一批。全都搬过来，外布置2道，中间挖条沟。就带几个钟点，至于吗？咱们费了那么大劲把他们拉过来，让一班自己去扛。眼见天就要黑了，咱们现在不是安全地带，多一道防线就多一道保险，快点。那次呀，我都以为我挺不过去了，当时伤得不重，就是怕发炎。后来啊，我们排长看了看我，让瞎子给我找药，找一种叫磺胺的，就是一种消炎药。嗨，你们排长原先是我们队长。不是，哎呀，我记岔劈了。我们那排长不是现在的排长。我们那排长啊，这当时受伤了，所以3湾姐才当了我们的排长。是3排长？对，就是现在的3排长。哎，别说啊，你俩还挺像的。他是那边的人，你俩都会说洋文，都那么洋气。当汉奸的人才会说洋文。我不准你那么说我们排长，我们排长才不是汉奸呢。我们排长是战斗英雄，他干倒过3辆坦克呢，怎么就成汉奸了？又没人逼你说。我不是这。你别在意，他是冲我，不是冲你。更不是冲你们排长。当时我们晚上睡不着，我们又是一群胆大包天的孩子，大晚上趁着老师们都睡了，就翻墙头爬出去，沿着山路疯跑，一直跑到杨家岭上头去玩。陕北没有电灯，一到晚上到处都是黑漆漆的，只有杨家岭上彻夜亮着灯。没人管你们？有啊，保育院的老师们对我们都很好，只不过晚上累了，睡得迟，我们就跑出去了。我年纪最大，兰兰比我小1岁。哼，这2个小姑娘。兰兰可不是小姑娘，她是男孩子。你别打岔，我没说完呢。你说。我们夜里跑出去，跑到杨家岭上去疯跑、捉迷藏，烤白天藏起来的苞米，那可是杨家岭。警卫团的暗哨其实早就发现我们了，但不是敌情，就没有管。后来是中央管理处的人接到电话，才把我们抓回去。挨训了？才没有。后来我们去了书记处的会议室吃烤红薯，直到保育院的凌院长亲自过来接我们。其实我们排长真跟你挺像的，他会吹口琴，
你会吹喇叭？那不是喇叭，那是小号。小号？这是小号啊！这吹起来比喇叭好听多了吧？你看啊，这个是号嘴儿，这个是号管，这个是调音器。这个小号呢，它有很多种音调。像我现在吹的这个是降 B， 如果我要跟钢琴一起合作的话，那我就要升2个大调。回去以后你能教我吗？可以啊，但是小号吧，它学起来没那么容易。你首先得练气，然后呢，我教你认谱子。回头呀，我再教你几句英语单词。啊，行。我们还能回去吗？回得去，当然回得去了。我以后得让我们排长叫我杨文，你得叫我小浩。哦。你说你爷爷中了秀才，然后呢？不是秀才啊，是光绪30年，甲辰科进士。过了1年以后啊，朝廷废了科举，他们那一科是最后一科，真正是受任官的，只有那么少数几个人，都是西学学得好的。我爷爷在北京待了2年，对时局彻底失了望，就回了四川。当时有些人在成都发起了游学预备学堂事务，他也报了名，但是他并不是为了出国游学，只是为了看看西学到底是什么样的精深学问。后来呢？乱世求学，哪有那么容易啊？咽不下这口气罢了。我爷爷在学堂学了几年，西学没弄明白，倒是因为他的国学底子厚，被学堂看中，当起了教书先生。直到保路运动爆发，他跟他的同学、同事都上了街，参加了保路同志会，被赵尔丰的兵用枪把把锁骨都打断了，到现在肩膀上还有个坑呢。那算起来，也是老革命了。他对革命2个字是深恶痛绝的。我父亲当年要离家到广东考军校，被他关进祠堂里面抽了20大鞭，之后给我父亲定了门亲事，就是我母亲。当时就在我父亲的婚宴上，当众立了家训，成家之后不得踏出家门半步，除非生个1儿半女，否则不会让他走的。你父亲离开后去了哪里呀？先是上海，报考了无线电学校，后来就有好多警察来家里面找人。我和我娘才知道我父亲他出了事儿。我7岁那年，他突然捎了一封信回来，说是和一个姓李的先生去了东北，他死在了老爷岭。日本人砍掉了他的头。46年，我去过牡丹江，曾经去找过他的坟，可惜无论我怎么找都没能找到。所以高考后我报名参军。我爷爷虽然心里不愿意，嘴上终归没说什么。怎么了？接着说。